早上好，我的话吃个早餐去。这家酒店挺不错的啊，我估计早餐应该在一楼。昨天晚上住的这家酒店呢，很不错的，尤其是它的早餐啊，给你们看一下。它这个饼子居然是这个阿姨现做的，而且是现做现烙，我也是第一次见，看。薄薄的，非常棒，特别脆，因为我刚拿了一张来，就这样子。这也是天然气的炉子，哦，这底下可以烤火，你看看。然后呢，早餐就是各种果酱、巧克力，还有。这也是一种奶油啊，奶油、黄油，还有沙拉。我刚才还点了一份这个，我也不知道是什么东西，反正尝一下了。吃饭的地方环境很好的，我呢选了一个这儿，因为坐在这儿吃饭吧，有当领导的感觉。这个饼子真太棒了，现做的，薄薄的，加上黄油，再加点果酱，一定很好吃。再来一片黄瓜，哇，好脆啊！这饼子不错，我也想尝一下这个。我看他们伊朗人都拿这个蘸着饼子吃。哦，这个是豆子加那个像咖喱一样的这各种调料，味道能接受，但是不是说有多喜欢。就是吃了这碗咱就今生不要再见面的那种。哎，我还是吃这个好了。吃了饭，装备收拾好了，我这看这几个哥们干活了，很有意思啊。我还以为他们在这儿种棵树，结果一看怎么还在掉土啊，打了个十几米的洞，真的可以，高手高手，搞不懂他们要干嘛。好了，我要走了，昨天就住在这儿了，挺好的，70块钱人民币也不贵，服务态度那贼拉好。走了，哦，开始。昨天晚上是爬坡上来的，所以说今天是直接下坡到大陆就好了。这个酒店住起来非常舒服，真的，后边全是山，我先找路。我刚才呢用了大概5块钱人民币买了这么多的橙子，这个橙子非常好的，这种红色的。走了，走了，就放在这儿就好了。我呢遇见了达普拉的骑行队伍啊，这四个哥们儿真可以，他们全部都是 Amir Hossein Sharafa in Iran. OK OK OK， 他们的话都是骑的捷安特，哇，全是捷安特的公路车，速度比我快多了。我聊一会儿天跟他们，他们不会英语啊。耶 ，OK OK， 我要走了。Hello Iran. OK。拜拜，他们呢不懂英语，是骑到前面20-30公里然后骑回来，现在又回到这个叫做达拉普的地方，他们家住在达拉普。哇，继续走。伊朗人会英语的其实不是很多，真的。越朝着南边走呢，天气越热火，而且庄稼地也越来越多，
可以看到很多果园，这应该属于一个绿洲了，两个山谷之间的。今天的话不会找不到吃的，因为沿途都有村庄。哇，下坡太爽了，再走上几公里我就找吃的。这边很多庄稼地的，看来这个小麦都在这边生长。在干嘛？干活呢吗？好大的风啊！我呢，终于找到一家很不错的餐厅，我把车停外边了。哇，找的我好辛苦啊！这家餐厅很好的，很大。伊朗的地图，这是他们的壁挂炉，烤火的。我最近啊，在这儿经常看到这一个，这是一个什么地方我也搞不懂，应该是达拉布什么什么地方，但是我应该完美的错过了，因为我也不知道啊。我刚才呢去后堂点菜，因为我看不懂他们菜单，所以说我直接进后堂去了。这个大叔呢邀请我跟他一块吃饭，今天是吃西红柿，这个就算了，这是一串烤肉，再加上油炸的鸡肉，这应该是鸡架吧，一个沙拉，这个沙拉，还有就是这个小菜，喝一个伊朗的这种没有酒精度数的啤酒。好了，开吃。首先呢，我们把这个西红柿移开，不要影响我心情。吃下这个烤肉。咱还是问问我。看一下啊，烤鸡翅膀。嗯，好香。我喜欢。Thank you, I love you, thank you. 这个大哥非要给我送橘子，我真的太感谢他了。这个橙子还是红色的。刚才一个大哥路过送了我根香蕉。在伊朗骑车真的天天收到礼物，他们这边人特热情。现在这个戈壁滩呀，感觉走个没完呢，而且一直是上坡。我要补充点体能啊。哇，这个橙子好红啊，跟石榴一样的。这个橙子可以啊，这个橙子的汁你们看，看到没有？看，哇，好东西啊，跟石榴一样的橙子。今天啊，这个风也太大了，有点横风加逆风，下山都骑不动了，还在这戈壁滩呢。赶快走出去吧。现在呢距离阿巴斯还有280公里，抓紧时间，争取的话就3天搞定，然后休息一天，坐船迪拜。现在风小了，而且是下坡，我打算加速了，天黑之前找到地方住，我可不想在这个戈壁滩里一直待着。就这样子一直下坡多舒服哦。
景色不错，是不是对生活不太满意？很久没有笑过，也不知为何。既然不快乐，又不喜欢这里，不如一起来伊朗。走了。哇，这样的夕阳下骑车的感觉太棒了，我的影子刚好整条路，你看。上帝啊，老天爷啊，赐予我一个不错的旅馆吧，100万左右，能洗澡，有热水。哎呀，晚上呢，吃个汉堡 ，perfect。我今天啊，就只能在这个村子里找个地方住了，因为再往前走，我刚看地图，还是戈壁滩山里。我看一下那边能不能借宿，因为搜索了一下没有酒店。完喽完喽，别说饭馆了，商店都没看到。我得研究研究了，再往前走就没了呀。看来我只能到这个村子里去瞅一瞅，溜达溜达了。怎么说应该也有一个商店哦，看那应该像个商店。先去到商店收集一下情报，打听一下。我刚看到有这种就是废弃的房子，在那种废弃的房子里头搭个帐篷应该没人管我。哎呀，今天估计在这个地方不好住了。我刚就买了罐头，还有面条，还有一个鱼罐头，然后买了一瓶矿泉水，打算煮面条。晚上的话找一个地方能露营就好了，要求不高啊，只要能露营。他还送了我两个勺子嘞。完了，继续出发吧。找不到住的了，也找不到吃的。看到这个小哥在这卖小吃 ，OK， 万，对，他是油炸的这种，应该是。我在这儿烤会儿火。哇，晚上了，有点冷啊！你比我包的还严实啊，这兄弟。这个是啥？我也不知道。No， 这个扛不住，扛不住。油炸一个就好了。哎呀。吃点东西再走，就是这样的油炸的一个东西，然后裹上酱，然后尝一下就好了。我刚咬了一口，反正里头跟那个包的菜还有包的一些黄油一样的东西。天都黑了呀，我终于找到一家开饭的饭店了，真的是有两家他都不开饭呀。这个地方小地方，哎，估计也没啥人吃饭。最搞笑的是他这家电脑，他这摆了下电脑，我这一看，这不就是装饰品吗？放在这儿跟闹着玩一样的，啥都没有，线也不连，就这样的放着。我点了一个菜，我呢先吃个饭吧，还是鸡腿，没办法，在伊朗基本都这个东西。吃完饭我再想办法找地方住。这呢有几个大哥和一个小姑娘在陪我聊天，都是波斯语，换来换去的。这今天没混好，混得比较惨。我把车放在这儿，然后呢吃了饭以后，我跟老板商量，我说老板，在你这个门口这块地毯这儿搭个帐篷行不行？他同意了。我就说哇，真的很感谢你啊，不然的话真的往那边走啊，30多公里全是这种山路的那种戈壁滩，黑不隆冬的，估计也就只有鬼了，鬼都不去，真的。我说我今天晚上就在你家门口搭个帐篷睡一觉，明天我就朝着这个阿巴斯港走了。老板人挺好的，真的。
哎呀，这个今天没混好啊，而且今天啊，我中午就吃的这个鸡肉，然后晚上又吃了一只，我实在是扛不住了，真的。我在伊朗今天是生活了第58天，应该是，我都不知道自己吃了多少只鸡肉，真的。啊，我现在倒是挺怀念这个，就迪拜那边这个印度人做的饭的，真的。印度人做饭还是不错的，真的，我很喜欢吃印度风味的食物。我要飞奔到阿巴斯港，然后去吃印度人的饭，真的。哎呀，好了，今天好好休息，今天有点累，真的，一直逆风，那个风特别大，就这样子，又有点横风，又有点逆风，反正就这样一直吹着你，哎呀，一直顶风作案，真的是太累了。好了。看我视频的朋友呢，希望你们点个关注。鞋底一个人骑车从北京出发到法国巴黎，现在呢是朝着伊朗的阿巴斯港走，我要去阿联酋的迪拜，然后开启我的阿拉伯半岛骑行计划。希望你们能喜欢我的骑行纪录片《骑车去巴黎》，点个关注，点个赞，就这样子了啊！睡觉了，睡觉，真的，我现在好想睡觉，躺下估计都能睡着。早上好，早上好，现在呢是快9点了，哇，昨天睡的。哎呀，我从昨天晚上10点多开始睡觉，睡到8点半。哎，刚才把视频导到电脑里也没工夫剪，太累了，打算存上一天的吧。等一会儿起来吃点东西继续出发。住在路边啊，唯一不好的就是这个大车来来回回的，哎呀，一晚上折腾，哎呀，把人搞得吵的。好了，要起床了。每天啊，搭帐篷就是收东西比较麻烦。还好今天太阳比较大，这是老板。太阳比较大一点，热火嘛。收拾准备出发。现在啊，收帐篷我都非常快的，真的，只需要把它摆成这样子，然后一卷就好了。户外收帐篷小达人，其实住帐篷挺好的，又不花钱，而且帐篷里的东西全是我的，收干净就行了，也不担心丢东西。啊，不逼逼了，赶快收。我要吃个早餐，喝会儿茶。嗯，买了这一堆零食，花了我15万。相当于人民币7.5块，真的啥都有啊，7.5，好便宜的。走了走了，拜拜。出发，又是一天了。天气不错啊。环境呢就这么个环境，情况呢就这么个情况。出了这个地方啊，就又是戈壁滩了。一出城啊，就一直在爬坡上山。现在是距离班达巴斯还有255，还在上坡。我估计再过几公里就应该能有点下坡了吧。就是这样的一个山谷，它南边啊全都是这种山，要到靠海边的时候才会绿色植被多一点。我的话其实也不用太着急，因为我记得船是星期六嘛，还是星期天有船，现在今天是星期三星期四星期五到，刚好哎，周末坐船，终于啊要下坡了，太累了，折腾了一个多小时啊。这个地方呢，你看这地势，就是那种古代的时候兵家必争之地啊，真的是易守难攻。哎呀，随便来个3-5千人
就把我这150,000大军给埋伏了，我得赶快走，太危险。希望一直下坡吧，然后搞个中午饭吃。大军旅途劳顿，粮草不济，日子过得惨兮兮的。我就想吃个披萨，要求不高，再也不想吃那个鸡肉了。哎呀，再吃鸡肉我真的是要死啊。哎，看到这个下坡的标志了，至少证明有那么个十几公里的下坡吧，不然你好意思标这个。已经找到地方吃饭了，我把车放在这儿了。今天啊，这边是有点麻烦的，因为这个地方是没有互联网的，就是没有互联网信号的。我现在是充电，充电宝要充电，电脑要充电，灯，两个灯要充电，还有就是手机要充电，过一会儿这个耳机还要充电。现在来看一下啊，我现在在这个叫做 FORG 的一个地方，如果说我在这儿不充好电，不吃饱饭，继续进去，这是戈壁滩，茫茫戈壁滩什么都没有，我今天下午甚至今天晚上能不能出来都是个回事儿，只有到这儿才有人烟。所以说我估计了一下，吃饭都成问题啊，更别说住宿了。到这个地方大概有70公里，全是山路，希望今天晚上能赶到这儿，找一户人家借宿，这样子，或者是搭帐篷，再怎么样子也要把电充满。你看，就到班达阿巴斯了，还有200多公里。
啊，休息会儿。吃饭了，吃饭了。不用猜也知道啊，还是肌肉啊。我刚把昨天的视频剪了，现在在生成，所有的电器设备也在充电。吃饱饭了，我就打算加油，看一下今天能不能下午的时候找到一个村子，能借宿就不错了，太难了。嗯。Thank you， 拜拜。这几个哥们儿拦下来要给我给整整一大袋橘子，我说我就要一个就够了，这太多了装不下呀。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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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od luck。你们看对面那座山，夕阳下照着红色的感觉哦，真可以真可以啊。反正我看的特别红，不知道视频拍出来怎么样。太阳已经落山了，我的话估计还有七八公里吧就应该到了，到了以后我就先吃饭，然后找地方借宿吧，给钱都行啊。哎呀，老天爷啊，来点点子啊。今晚呢我又沦落到这个村子了，这个叫做甘吉的一个地方。现在就是找个地方吃饭，看看这是不是吃饭呢。找到地方吃饭然后休息会儿，研究一下在哪搭帐篷就好了。啊，这是吃饭的。我现在是吃个饭吧，好饿。Hello， Salam， Salam， 隔壁。嗯，现在跟他们聊聊天。Salam， Salam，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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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在这儿烤会儿火，等一会儿这个火生好了以后呢，这个大哥烤肉吃。嗯，等他打完电话。火呀，都跟饿死鬼一样的。这大哥现在才开始搞炭火，你说我说你啥好啊，这天都黑了 你炉子都没升起来。嗯，这刚说完烤肉拿来了，我要了两串两串，这个一串不够吃。哎呀，真的真的我真的太饿了，我现在看到这个烤肉啊都觉得哎呀都流口水。哎呦，你不说这样子烤一下还挺香哦。
可以啊，赶快烤啊，我的肚子都咕咕叫啊，我今天真的是戈壁滩里一只骑啊。开饭了，开饭了，哇，这两大串烤肉真的好吓人啊。可以可以，我的话再加点辣椒，这不够辣不行，尝一下。他这个是就着这个饼子吃，就这样子。味道还不错。我吃肉非常厉害，属于一天不吃肉心发慌的那种。反正吃再多的肉对我来说都没有什么用，也不会长胖。等吃饱了饭我再想办法找地方住吧。大家好，大家好，我是鞋底骑车去巴黎的作者，也是一个大混子。果不其然吧，我又混到别人家里了。我刚吃了饭，然后呢给那个老板结账，老板说要30万，我一看这么便宜，两串鸡肉啊，这么大串的，加起来人民币才15块钱，还有一瓶可乐呢，你想一下，他这个物价真的好低的，真的。然后呢老板说今天晚上你就睡在这个房间就好了，因为这个房间好像没什么人睡，也不错。我的话把这个睡袋和这个防潮垫铺在这儿，自行车就放在这儿了，这样子也比较安全嘛。我呢现在距离这个阿巴斯港还有180公里，今天是星期三，星期四和星期五肯定到了嘛，是吧？到了以后星期六和星期天，反正有一天是有船的。我当时就想着星期五睡一觉，然后打包好骑到那个码头买票，如果他是当天的咱就当天就走，如果他是隔天的我再骑回去睡一觉，然后星期天再走，反正怎么样子也能到阿联酋，因为阿联酋目前为止还没有说是禁止我们入内，知道吧。我觉得哎呀，伊朗的骑行啊还有180公里也就彻底结束了，前前后后真的骑了大概应该有个2600-700公里，感触颇多呀。在伊朗我觉得真的挺棒的，因为伊朗人超级热情，而且超级的善良和单纯，真的。来，你们有机会来这儿旅游你们就体会得到，真的，伊朗人真的是素质高又热情，真的特别有意思，特别，而且伊朗人特别搞笑，真的，他们有一种就那种虽然我们被制裁但是我们活得挺乐呵的那种心理状态，知道吧，就这种一个状态，真的让我觉得挺钦佩他们的，真的。好了，看我视频的朋友呢希望你们点个关注，鞋底一个人骑车从北京出发到法国巴黎呢，现在是到了伊朗南部的一个叫做甘吉的一个小村子，我还有180公里就到达伊朗的阿巴斯港，然后坐船去阿联酋迪拜开启我的阿拉伯半岛骑行计划，希望你们能喜欢我的骑行纪录片，点个关注点个赞。好了，中东大混子要睡觉了，大家早上好，我呢现在就在这个位置，这个叫做 Gosher 的一个小村子吧，应该算是，因为没有网络嘛，放大的都放大不了。我现在距离这个阿巴斯港、还有80公里，这边呢还是这种戈壁滩，这样走，没有网络，哎，也清静，一晚上反正没人打扰。我现在把袜子烤干一点。吃点早餐，还是这种小面包啊之类的。这个伊朗这边啊，在这个零食也特别缺乏创造性，全国零食都统一，就这个零食，然后这个全国的服务区都会卖这种剥了壳的瓜子，还有这种威化饼干，这种袋装威化，它基本上零食都差不多的，而且中亚中东地区这零食创造性真的
你像我们什么辣条啊，然后鸡爪子呀、鸭脖子呀、牛肉干啊，好有名。嗯，要是有卖牛肉干的早就好了，我就爽死了。他们这边人，你看气候这么干燥啊，把这个牛肉晒成干当零食多舒服。我还是吃上一袋辣条提个神儿。嗯，开始吃两袋了。赶紧把地毯拉好。哎呀，好了，这个拔了，关灯。我刚才呢刷了个牙，把垃圾袋儿绑在我车上了，自己造的垃圾自己带走，搞定，准备出发。这个呢就是我昨天住的地方了，一个服务区。刚才呢泡了一杯茶，这个中国人啊走到哪儿吃不到这个中国饭吧，你说你喝个中国茶也行。这个就是老板的儿子 Amin， 19岁，我打算跟他老爹告个别，我就走了。Thank you。 他爸爸的话就是在这里是现在在做中午饭了，应该是蒸米饭 rice。 应该是米饭。 Thank you。 Thank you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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我要走了。刚才呢跟他用那个波斯语翻译软件聊了几句。 Hey Amin， 拜拜。 Thank you。 他们都不学英语啊，真的。拜拜。我的话要从这个台阶下去，全副武装继续出发。因为手机没有信号，哎呀睡觉格外的香。就是我要有手机信号的话，我半夜起来还要好几次呢。因为大家看到的更新是9点钟嘛，北京时间，而我伊朗的时间大概是4点半，所以说的话我半夜还要起来。如果呢没有手机信号，那就 I don't care 什么播放量啊，什么评论呀、点赞呢、都跟我无关一样的感觉，好吧。有的时候过一过这种没有手机信号的日子也挺好的，真的。好了，情况呢就这么个情况。环境呢就这么个环境了。我今天就能到海边了，哇，真的好有意思啊。我居然骑个自行车就到波斯湾了，然后呢我还要骑自行车去红海。红海啊，就那个红海行动的那个红海。我还要去地中海，我还要去大西洋。走，一出发就在翻山，现在距离阿巴斯还有70公里。我就不相信，我要去海边的人，你不给我来下坡，你怎么让我到海边？就这还在山里的，不要告诉我，最后10几公里一个垂直的，噔掉下去，哎。可累死我了，下坡了，下坡了，太爽了！哇，这个路也太颠了吧！要这样的直接到海边就舒服了，还有60多公里，终于看见一家商店了，就是有这么个点人气的地方。这里啊，真的是没人住啊，荒郊野岭的。手机也没信号，我要先买点水，我要还要吃冰激凌。哇，真的太热了。哇，这是个完美的商店。
它完美的出现了在这里，完美的拯救了我。哇，还有橙子，哇、哦、太爽了。过一会儿呢我再买点橙子，这里是没有吃饭的，只有说买东西。孙曼 OK， 这是8万，再给一张10万的就好了。我呢买牛奶还有饮料还有冰激凌。我呢看了一下地图，过一会儿还要爬一座山，然后又是在这种戈壁滩里走，一直走到下午了。你看到这儿了估计才有吃饭的，大概这一段应该还有个40公里，还是荒无人烟的，所以说找到饭馆的概率不大。咱就吃个面包，拍了个鱼罐头，这是那个什么金枪鱼鱼罐头。这个鱼肉还可以。Salam. Salam. I don't know. I don't know. 听不懂啊。现在到了阿巴斯港，哇，今天都没怎么吃饭啊，打算先找一家饭店吃个饭，然后再找住的。这都是谁呀、啊、这挂的一个都不认识啊。先找吃饭的地方。哇，我真的是弹尽粮绝啊。我呀，我直接性点了这么大一份儿，我都不知道。这个小哥给我捣鼓的，我呢现在在路边吃个饭，这也太多了吧？这个48万，折合人民币25块钱，这么多鸡翅啊！祝贺我成功的完成了
伊朗所有的骑行已经到了阿巴斯港了。哇，这也太香了，十几个鸡翅。去找住的地方了，这个打包还有几个，一二三四五，还有五个，打包了，哇，太爽了。哎呀，在伊朗找酒店真的太难了，他这个你看这些酒店的标的在哪吗？标在路中间，这能是酒店吗？哎，有的又太贵，找一个价格合适的真太难了。现在就是到这一天碰碰运气，他标这个也不一定有，知道吧？就是标着玩，反正就是更新的特别不及时。刚才去了两家都不是酒店了，他还标着是酒店的。哎呀，我现在继续往前走了。这是哪一个？哇，这个是那个导航上面显示的霍尔木兹酒店，这尼玛这个能住得起啊？还是开玩笑啊？哎，放弃，重新再研究一下。导航软件导的是这儿，这个酒店怎么样？是五星级了？想都不要想，一晚上肯定要300-400块钱。哎，我重新再研究一下吧，这个不靠谱啊。打算去这儿吧，看这个应该感觉便宜，再往前走吧。现在啊，找个地方住好难呐，折腾过来折腾过去的都没找到一个靠谱的。我呢，估计今天晚上我是找不到酒店住了，因为这个城市的酒店我去了五家都不让我住，到这一家我实在是气得不过了，知道吧？他又说没有房间，问我从哪里来，我说我是中国人，他就说不好意思不能入住，就这样子。无非就是病毒的问题让这些所有的酒店都不让中国人住。哇，我都觉得真的是无语了。我现在都不知道怎么弄，实在不行的话到海边搭帐篷，因为星期天才有船，只能这样子了。哇，真的好难呢。我刚才呢好好跟他说了一下，我说
如果说因为房间满了你不让我住，我可以原谅你。如果说房间没有满你不让我住，我现在就报警。他一看我报警，我还说我要联系中国大使馆，他又让我住了。现在呢，他好像是在联系什么人，就这样子，我也搞不懂。真的太狠了，真的是。终于啊，我还是住下来了。真的是感觉今天好难呢、啊。就住这儿的100块钱一天，我一口气给他付了2天的房费。刚才呢去超市采购了点东西，因为明天休息嘛，所以说给自己采购点吃的了。这个饮料拿一个，然后牛奶把它放进去。我跟你说啊，今天啊我真的是气得都够呛，我就说还有这个样子搞的。因为我一直在伊朗骑行嘛，旅行嘛，我都觉得挺好的啊，真的。但是就今天，哎呀，我都一下子感觉到绝望了，那种感觉，就住不下来，知道吧？我走一家，然后见到我以后，直接来了个没房。哎，我心想，那伊朗哪可能没房啊？我走了大概有3家了，到了第4家，我反应过来了，我心想，哦，不会是因为疫情吧？然后呢，到了第4家也不太好，知道吧？我心想，我找一个像样一点的住。于是乎找到了这第5家，第五家确实不错，价格也可以。其实我估计的，它价格也不会高的。我就说我住吧，结果他来了一个没房了，哎，这也把我这气到了。我说你是觉得中国人都携带病毒吗？怎么样子的？最后呢，他就解释说真的没房了，怎么样子？我就说行，我要录个视频，打算报警，我找大使馆来解决，因为我今天晚上确实没地方住了，因为我已经走到这边了，知道吧？那前面那几个我都没地方住，再往前走我估计也住不下来。结果呢，他一看我在录像，然后呢又准备报警，他一下子就说啊，你等一下，我跟老板请示一下怎么样。他又打电话，打了会儿电话呢，最后又说啊，你可以住，把护照拿过来看一下，什么什么的。哎呀，我一给他看完以后，他就说啊，可以住，就这样子啊。反正感觉今天不是很开心，真的，我走了一天啊，累得跟什么一样的，晚上到处折腾，到处找地方住，感觉就感觉一下子住不下来一样的感觉，知道吧？本身已经累得够呛了，真的，就想洗个澡。刚才洗了个澡，下去转了一圈，哇、哦，真的感慨万千。打算喝个饮料。我呢也算是正式的结束了这个伊朗的骑行了啊，已经结束了。明天休息一天，去买个船票。后天的话，坐船去阿联酋，在迪拜的话要休整一下，然后开启这个阿拉伯半岛骑行计划。我打算骑到那个红海那边，坐船到埃及，然后去看金字塔。我觉得这个计划挺完美的。好了，就这样子了。哇、哦，今天我好累，真的，尤其是最近都没睡好。看我视频的朋友，希望你们点关注，协理一个人骑车从北京出发到法国巴黎。就这样子了。希望你们能喜欢我的骑行纪录片《骑车去巴黎》，接下来的阿拉伯半岛骑行计划，拜拜。早上好，早上好。哎，吃个早餐。离开了伊朗还不一定吃得到这个阿里巴巴卷全家的。我呢早上是洗了衣服，然后把这个背包全部洗了。哇。吃个饭回去剪辑视频，下午要出去买船票。早上呢把这衣服全洗了晾着，把我的4个驮包也洗好了，这样子立着，哎，怎么一碰就动啊？我这里乱的跟啥样呢？我现在算了一下，我还有将近1000多万。今天去买船票大概花500万，不知道自行车要不要钱，反正
多着就多着吧。打算开始做视频。哎呀，把这几天的活干了，该出门呢。我呢，收拾好了，视频也剪完了。我呢，昨天就住在这家宾馆的，100块钱一天，还不错。我刚才把所有的东西全部都归置好、洗好，视频做完，打算骑车去买这个船票，应该是朝这个方向走。哎，走喽走喽！哇、哦，这个车太轻了，哇、哦、哇，好轻啊！车一轻了还不习惯了，你说这人贱不贱？这个阿巴斯港啊，咱来过，轻车熟路。这是在选举吗？搞不懂啊，上次来是没有这些人的话的。这边呢就是大海了，我的话沿着海边走到那个国际码头就好了。这边还在建设呢，咱熟，不需要导航。这边建的应该都是酒店吧，也是大开发。哎呀，预祝这个伊朗的旅游业是越办越好啊。好了，我呢打算吃个饭，还是这个烤爸爸。伊朗的烤爸爸那真的是很出名的。今天是吃的这个牛肉，三串牛肉，再加上这是啥，羊肝吗牛肝我也不知道，三串这个，然后两串这个，再加一个沙拉，一共是60万。他这种牛肉我实在是吃不动了，就是打成酱的，我还是要吃原味的。这是鸡肉，这个是啥看不懂啊，这高科技哦。 No problem。那这个是鸡翅，鸡翅昨天吃多了，受不了了。好了，他你看伊朗人喜欢把这个西红柿串起来，然后烤，烤得越黑越好。这个呢是烤羊肝，烤牛肉，这是正儿八经的烤牛肉啊。哦，好烫，他们是原汁原味的，自己好像是撒这个。这个是啥呀、啊？咱也不懂啊。这应该是辣椒，多放点辣椒。好了，给大家放点。啊，一个沙拉，这是送的，这个是核武器。等会儿我表演吃这个核武器。啊，再吃一顿伊朗的烤爸爸。嗯。还不错。其实他这个辣椒又不辣，知道吗？我作为一个四川人的话，我吃辣椒就把他们吓到。再加点洋葱。伊朗人特别喜欢吃烧烤的时候吃这种辣椒，这个呢跟核武器一样的特别辣，但是呢我还能扛得住。没吃到那个辣心呢。你看，精神抖擞。要就是赶脚。至于这个东西是薄荷叶吧，我不太喜欢吃这个。
还行，这个不是很辣。我上次吃的那个真的是辣的，我头皮这块都发麻。好了，到了国际港口这边了，就从这个大门进去就好了，买票就在这边买。我是轻车熟路，就在这里头，这边都是应该要过关的大车吧。买票和坐船都在这一栋楼里啊。我现在把车停到上边去。万万没有想到他下午不上班，因为他们今天是没有船的，所以说下午不上班。刚问了一下那个保安，他说你明天早上过来就可以了，因为明天有船吗，说让我就是明天中午过来就行了，因为下午的船也不需要买票，就现场买就好了。我觉得也对啊，因为我今天过来主要是想着买了票以后图个心安，再加上问一下明天确定有船不。他是星期天下午6点有船，还有星期二下午6点有船，这样子到迪拜。我还是回去吧，明天收拾收拾，然后直接性带行李过来上船就好了，这样子走了。在海边溜达溜达。哇，这个波斯湾里的船真的蛮多的，一眼望过去啊。反正明天就走了。它这里的海水特别清，天也是贼拉蓝。我想找一个凉棚，就是说可以坐下的那种，找一找。这感觉真的是太棒了，哇！我就不会游泳，我一定要学会，真的。我看人游泳特羡慕。我还想潜水呢，那是一对情侣，我现在过去是不是扫人家雅兴？我先在这待一会儿。我呀真的是把单车蝴蝶给扛过来了，哇，这个角度真的是太完美了。你是一个非常厉害的自行车，你从太平洋现在到了波斯湾，你还要去红海，还要去地中海，你还要去大西洋，你加油。哇，好帅啊，我觉得刚拍了几张照片。一个自行车，这就是自行车的车身巅峰，就是这样子。哎呀，在这待了一会儿挺舒服的，主要是这边特别安静，只有海浪的声音，就是没有什么乱七八糟的车呀、喇叭呀什么的，太棒了。我越看这个海啊，我越想学游泳，但是就学不会，旱鸭子。而且我还想潜水，你说。它这边海真的非常的清，真的没点污染，真的非常棒。我得找个机会到红海去洗个澡。因为我现在计划的就是往红海走嘛，好了，打算回去了。阿巴斯港呢，沿着海边正在建设，这应该是打算打造一个滨海景观，挺不错的。这应该是人行道，然后种一些花花草草之类的，一直在这边建设呢。我估计怎么也得要个一两年才能搞得好吧。他们的速度，打算理个发，按理说应该是2月2龙抬头以后再理，但是我想2月2以后都在阿联酋了，阿联酋那个理发，我估计找个印度小哥给我理都要50块，
我还是在伊朗找一个15块钱的吧，能省则省了，真的。这还是理那种特别短的，推一下就好了。这个头一理完，能坚持到，能坚持到沙特。我呢理了个发，而且是伊朗风格的平头，呵呵，好有意思，这边推的没有了都，后边也是特别短，感觉像说相声的啊，是吧？就像这个德云社说相声的这个发型。20万里亚尔相当于咱人民币10块钱，你说吧，这多舒服是吧？这物价用起来多么心安理得。你说我要是去这个迪拜阿联酋，一个阿三哥给我理个发，万一要我50，我一口老血吐出来，这个划不来。谢谢，老哥在这休息会儿。我们这小哥，你在干嘛呢？发霉内衣，I know。他在这儿看这个，我跟他一块看一会儿。理了发，心情美美的，吃个冰激凌。伊朗的冰激凌是又便宜又好吃。This one, yellow. This one. Yes, this one. Okay. And 这个巧克力的吧 ，chocolate. Dark. Yes, one. Dark chocolate. No, this one. 那个太 yes.都行都行，那个太黑了。OK， 伊朗的冰激凌是做的非常好，而且非常便宜，3颗球3块钱，人民币3块，6万里亚尔。我这里呢还有1000万，明天买票最多花500万，我还有500万。我在想怎么突击花钱啊，真的，就相当于我还多了250块钱人民币。我先吃个这个，哇，好好吃！我看吃它这个芒果做的怎么样？他们做冰激凌是真材实料的做，真的，我特别喜欢吃冰激凌。我这身上多了500万，我打算找个地方花一点，不然的话带出去就是纸，我心不甘的。哇，这都是金子啊，这都是黄金啊，那我这500万也不够啊，看来来错地儿了，500万买这个被人两锤又掏出去了。他们这边人非常喜欢这种戒指，我找找能买得起的。伊朗人也玩 cosplay 啊，这还是忍者，呵呵，挺有意思的，就没有我想买的，知道吗？伊朗的年轻人穿的也挺时尚的，真的，至少比我时尚多了。我看到这个，我好想，就是小的时候玩游戏机世嘉的刺猬 Sonic， 我玩这个也很厉害的，真的。我呢采购了一点东西啊，就是刮胡刀，从中国带出来一个，刮到现在都刮不动了，感觉又买了一个，这个比较贵，人民币要50块钱将近，这个人民币他卖我10几块钱，然后呢这个他卖我10块钱，洗面奶，我也不知道啥牌子，
这个就是牙膏，他卖我30，折合人民币15。突击花钱。好了，我呢回来了，我一回来看见我这个房子，我真的有点看不下去了，太乱了。还好衣服的话基本上是已经干的差不多了，只需要把这些东西收拾收拾就好了。我刚才出去买了这个意大利面的这个酱，买了一瓶，打算自己给自己煮上一个酱吃一下得了，因为我有面条嘛。啊，我真的是实在扛不住伊朗的饭了，真的。我再想想我这60多天是怎么过来的，感觉我的生存能力真的好强啊，一个四川人，在新疆长大的四川人，而且又就靠这张嘴好吃，知道吧。到伊朗来，我真的是感觉这2000多公里2700公里路不算什么，一点挑战都没有的，真的没什么难度。但是你想要在伊朗就是60天你要吃100来只鸡，然后就是汉堡那个披萨那个鸡肉饭然后烤爸爸，这样一数的话就这么4样，你第5样都说不出来，知道吧。那把那个早餐全国统一的早餐算上，真的是5样菜，真的。我就捣鼓这5样东西，捣鼓来捣鼓去，捣鼓来捣鼓去的，我今天晚上绝对再不想吃他们的饭了。我估计我要是去了这个阿联酋啊，吃这个印度人的饭，我觉得甚是美味，真的。我去过那儿，是吧，他们的做的饭还真的不错，菲律宾人啊，然后印度人啊，孟加拉人啊之类的，做饭还都不错，真的，真的不错。在我心目中，他们做出来的就是人间美味。好了，看我视频的朋友，希望你们点个关注。鞋底一个人骑车从北京出发到法国巴黎，今天这个视频非常水，你们就将就着看一看好了。点个关注，点个赞，有闲工夫的再留个言，就这样子了，拜拜。我的话，好久没有用我这个小锅子做一顿饭了，现在烧水，看见？打算煮一个面条，在这个伊朗到处都是这种面条，我打算到迪拜以后买点中国面条装身上，然后一个豆子罐头，一个意大利面的那个酱的罐头，好了。打算每个都用一半吃两顿，锅子小啊，没办法呀。我在迪拜那边还放了一口大锅电饭锅，我过去取就好了。好了，煮熟了，把水倒掉，加酱。这个呢就是肉，还有一些蘑菇，还有番茄酱了，把它加热一半。我一个被这个伊朗食物逼疯的男子，尝一下。这个肉酱面炒一下挺好的，我的筷子也没带，放在这个迪拜的。我到迪拜啊，有个电饭锅，我打算再买一个这个就是气罐炉，再买一个锅，偶尔可以买点白菜啊，土豆啊之类的，炒个菜，还可以买点鸡翅煎一下，是不是。打算再把佐料，老抽，然后中国的花椒、八角、大料都买上，把13香也买上。我刚开始还觉得自己在国外可以吃这个国家当地的饭，能吃很久，确实我也吃了很久啊。但是经过这几个月的折腾，我发现我错了，这些国家的饭你只能吃上那么个
几天或者是十来天，你得改善一下伙食。在迪拜是我这一行中，最能买到我们中国佐料的和中国产品的地方，所以说在迪拜我一定要采购清楚，而且把东西全部都分配好，重量也好，然后，反正就是一定要搞够，不然的话，往那沙特去，我想想都觉得，尤其是火锅底料，你说这个面条换成咱中国的面条，再放点火锅底料，就放那么一小块，然后在大街上买点那个小白菜，是不是一丢，煮一个面条吃，那多歹，是不是？哎，好了，说多了都是泪啊。